我将在你的更深个层面对你讲话。你这部分在你进入这个世界之前是你，你这部分在你离开这个地方之后还是你。我将在这个层面对你讲话，因为在这个层面上，你的生命已经承诺了，你的生命已经连接了，你的生命已经是真实的。对更深刻层面讲话，这样你的思维思想、你的事件思想可能会及时和你内在更深刻的思想联系在一起。当这发生时，你将是完满的，但完满不意味着你完成了生活于此，而意味着一个更伟大旅程将在你面前展开，一个新的学习将会出现。我将给你一些东西去思考和一些问题去共处。我不会给你太多的解释。我的体验是，在接收辅导时，并非只是接收启示，而是在接收针对我自己的发展的辅导时，它很少伴有解释。这意味着我必须弄清楚，并试着去理解，努力去理解向我透露的是什么。在此，你并非简单的被领导，你必须是脚踏实地的人，执行使命，既被启发，又有世间智慧。每只脚踏一个岸，既现实的生活在世界里，又和世界之外深刻连接着。这样，你的生命就像一座桥梁，伟大的东西可以借此通过。你变成来自天国的管道，即使你看起来像一个普通人，会消失在人群中。没有荣耀，没有大多数人看到的特殊属性，没有名气，但你是某种独特而有力的人。内识是你内在的更深刻灵性思想，你的更伟大部分。你的世间思想是你的渺小部分。那么，谁是大师？谁是学生？你会选择遵循哪个？在此，你只有2个选择，真的。花点时间和这个问题共处。谁是大师？谁是学生？你会选择遵循哪个？这不是你可以一劳永逸回答的问题，因为每个境况都向你呈现自己，向你提出这个问题。关于这个决定、这个参与或这个活动，我选择遵循什么？因为内识应需而生。如果你有点需要它，但你并不确定，那么内识将等待你。当你真正需要它时，当你看到这个需求时，当你感到没有它，你只是猜测，你在做重大的决定，但你只是猜测时，你可以看到这个需求。你会选择遵循哪个？接下来，内心的声音、深刻的感受、真相、讯息，哪一个是真的？你怎么能知道？有很多力量可以讲进你的思维里，以你看不到的方式。哪一个是真的？
你怎么能知道？当你开始敞开自己的生命时，你向许多你可能没有经历过的东西敞开。哪一个是真的？你怎么能知道？我曾经对这些事情非常好奇，并感到我真的很想知道，特别是关于无论什么在那里，我都想知道它是什么。然后，在高山的几天夜旅改变了我的想法。也存在着黑暗的力量。思想想要答案，并宣称许多答案。你愿意更深入吗？耐心的。伟大的真理永远不会完全向你展现它自己，只是循序渐进。如果你愿意遵循这些循序渐进的步骤，并做你这部分的工作，更多将会被给你。但人们现在就想要答案。他们希望天国现在就给他们他们想要的东西，但天国更明了。所以，你可以看得更深刻吗？什么是实相？我不会给你一个最终的定义，因为不存在。但我会给你一个实际的，它将对你非常有用。什么是实相？实相就是超越你的想法和信仰正发生的一切。实相就是超越你的想法和信仰正发生的一切。你能体验实相吗？你有足够的自由来做到这点吗？你能逃开你的想法和信仰，即使是暂时的，从而使你能够见证实相吗？这些都是艰难的问题。你会想要回答他们，但你将无法做到，因为答案是一个旅程。你在这座山上攀登的还不够高，看不清这些事情。时间是你生命中的伟大资产，你将如何度过它？你将如何利用它？如果你知道你的生命真的多么重要，没有任何夸大或任何自我断言，你的生命真的多么重要，你就不想浪费任何东西。嬉闹的时刻，当然；轻松的时刻，当然，但你不想浪费任何东西。你将如何度过它？你将如何利用它？你现在20岁，在你知道它之前，你已经30多岁了。你现在30岁，但你知道它之前，你已经40多岁了，然后50多岁，然后是60多岁。
时间都去了哪里？时间都是为了什么？所以，时间是一个问题，它应该是一个问题。对你的生命和他人的生命保持客观，这很难。你能看着一个人或一种状况，而不立即得出结论吗？暂停判断和评估。也许永远。你能暂停判断和评估吗？人们为每一件新事物提供了答案，因此他们没有体验它，因此他们看不到实相，他们只看到自己或他们的想法。对他们来说，生命就是关于确认他们的想法，所以他们什么都看不到。而事实上，我们已经被赋予眼睛去看，耳朵去听，但我们什么都看不到，我们什么都听不到。这就像思想如同一座监狱，而实际上，它本应是一个沟通载体。它就像一座牢房，信仰的牢房，宗教信仰的牢房。什么都进不去。你看不到它的外面，你只能看到它。你做的每件事都是休息。你做的每一件重复的事都是一种休息和加强的形式。休息不制造完美，它制造恒久。这是一个要考虑的大事。你只能休息，那么你将休息什么？在任何时候，不只是正式的休息，而是随时随地。我现在在休息什么？困惑、矛盾、纷扰、评判、训诫、不满、挫败、幻想。我现在在休息什么？无论你在休息什么，你在制造恒久。我们拥有的这思想，要么将使你能够看到和沟通，要么它将阻止你看到和沟通。你将如何休息？你将休息什么？还有更多。你和谁在一起，将决定你能够知道什么，以及你遵循你所知道的东西的能力。那么，你现在和谁在一起？他们对你有什么影响？没有中立的影响。你和谁在一起，将决定你能够知道什么，以及你遵循你所知道的事情的能力。这是两个不同的事情，但相互关联。你和谁在一起，他们对你有什么影响？幸福。幸福是你所做之事的结果，它不是一个目标。人生的目标不是幸福。为什么？如果你的人生目标是幸福，那么你就会受制于世界上所有形式的说服和诱惑。那是你想成为的吗？
幸福是你所做之事的结果，它不是一个目标。我的意思是，你试图使分离奏效吗？人们对此非常努力，但实际上它并不奏效。而且越早发现这不奏效，你越早可以开始摆脱它。一个无望的任务，一个无意义的追求，很多生活，很多体验，什么都没有意识到，什么都不知道，很少做有任何意义或持久结果的事。一个寻常的生命。世界镇压着你，你没有很多原创想法，你不会真正为你自己思考，你被熏陶成以某些方式思考，世界影响着你，你以某些方式回应了它，人们的影响施加在你身上，这就是你的体验。所以世界镇压着你，那么你将如何找到自己并让自己回归呢？换回你的生命、你的思想和你的情绪呢？无论你是一个顺从者还是一个叛逆者，世界将主宰你。你的感受、你的想法、你的情绪、你的行为、你的态度，你将如何找到自己并让自己回归呢？还有更多。你来这里是为了一个宗旨，那时为你保持着你的宗旨。你能抛开自己的计划和目标，来开始一步一步地学习这个吗？你来这里是为了一个宗旨，你内在的那时，这个更深刻思想为你保持着你的宗旨。你的智力不拥有它，你的智力太不可靠了，太受影响了，太脆弱了，而不能保持这样的东西。它必须是你内在某种远更强大、远更一致、不会被世界腐化的东西。你能抛开你的目标和计划，去一步一步学习它吗？你内在的那时拥有针对你的生命的答案，但召唤存在于世界上。你能感到这个召唤，从而答案能够从你而出吗？思想控制不了精神，思想是暂时的，精神是永恒的。那么力量在哪里？答案活在你内在，但召唤存在于世界上。你必须回到世界。即使你像佛陀一样达到开悟，那声音出现了，你必须走出去，入世教导。我肯定他并不是真的想那样做。做40年。你的人生是一个宝贵的机会，去发现和表达内实。那么，鉴于此，你如何看待自己呢？鉴于此，你如何看待自己呢？你值得它吗？你内在珍视它吗？那时珍视你，上帝珍视你，天国珍视你，你充分珍视自己，以致你能够接受这个伟大机会吗？为了把你带进这个世界，做了很多事。你不是生物意外，
你肩负一个使命，被派到这里，但是这个使命由内使掌握，而不是由你个人。你肯定可以分辨出肩负使命的人，如果他们的使命是真实的、纯粹的话，他们就是从其他人中脱颖而出。他们看起来一样，他们穿着一样，他们讲同样的话，他们喝同样的咖啡，他们走在同一条大街上，他们有同样的笑声，但是却有一个很大的差别。鉴于此，你如何看待自己呢？当你甚至不知道你是谁时，你如何谴责自己呢？新信息在内实境界中提出了这个问题。当你甚至不知道你是谁时，你如何评判或谴责自己呢？如果你在生命中犯了很多错误，当然，如果你没有内实来指引你，你将在生命中犯很多错误。你的生命将是随意的，你将尝试这个，你将撞上这个，你将撞上那个。你可以说这一切都是更高宗旨，你可以说这一切都是完美的，但事实是，你就像弹球机中的弹球一样，从激发你的一切中反弹回来。所以当然，你的生命充满了错误、糟糕的决定和毫无结果的努力，以及苦难、困惑、沮丧、幻想和荣耀。无论什么，但是当你甚至不知道你是谁时，你怎么能评判自己呢？没有内实，你无法知道你是谁。你只是个性个体，你是一个文化的产物。我的意思是，你仍然非常重要，因为你的人格思想非常重要，在和内实以及和世界的正确关系里。但没有内实，你就在游荡，你在游荡。没有内实的宗教是什么呢？它倾向于变得妄想，英雄崇拜，对过去、未来、救赎、信仰、训诫、压迫的荒诞评估。它很快就失去了圣洁和神圣。如果没有恩宠、内实的临在。我提问的这些问题，激起你内心更深刻的感受了吗？他们并非只是揣测，他们并非智力性问题，他们是天国提问的问题，关于你、你的生命、你的准备、你的意志。这些是你能带入你自己生命里的那类问题。如果你能做到这一点，那将非常有成效。要理解，你在寻找的并非答案，而是体验。答案是给傻瓜的。抱歉。这就是2500年前老子所说的。答案是给傻瓜的。翻译过来的词是傻瓜。所以，我们今晚在这里呈现的是生命最非凡的礼物。你的答案就在你内在。但只不过那答案不是让你采摘的。你将必须构建从你的思维思想到你内在更深刻思想之间的一个连接。你不知道该如何做，因此天国在内实进阶中将它赋予了你。你知道，人们打坐的时候，我的意思是，人们常常只是在寻找答案。给我答案，给我领悟，给我高度体验。
那不是灵性修习。灵性修习是构建连接，学习如何安静你的思想，学习如何倾听，学习如何看，学习如何看到，这样你就能够见证你自己和其他人内在的实相。知而行，而不是考虑它，或许未来某一天再做。活跃起来，这不是从生命中撤退，这是和生命的参与。这不是扬升，你将会扬升，但你其实不想这样，因为你在这里的工作还没有完成。所以，这不是关于超越生命，带着慈悲看待一切。走过这一旅程的人不这样想。这听起来不错，但它是故事里的东西。那么这些问题如何激荡你呢？这是给你的另一个问题，我无法回答。我邀你和他共处，因为今晚我在这里给你的东西，可以在你的内在打开一些门，他们可能还没有真正被打开，或者开得不够大。他们是对你的生命和你的思想的深刻评估的一部分。他们来自一个服务和慈悲的地方。因为天国对你的首要工作是让你重新足够整合在一起，并非完美的，并非完满的，但足以让你开始在生命中运作，以一种更伟大方式。因为你散布在各处，你的一部分在这里，你的一部分在那里，你的一部分在过去的某个地方，你是散碎的。所以功能性的将它们聚集在一起，足够的，这样你能够开始认知你需要走向哪个方向，你要寻找什么真相，你已经拥有什么真相。人们说我知道需要这样做，我真的应该这样做，但他们没有这样做。所以如果你知道需要这样做而你不这样做，那么你就不会知道更多了。天国说哦，他们做不到，所以那时在他们内在仍处于休眠状态，他们做不到。他们想要生命、宗旨和意义，但他们做不到。什么？我们在这里看着什么？这个人做不到这一点，但他们想要这个。就现在，就像你有一张信用卡，然后你就可以得到它。所以，这是一个旅程。而且你必须带着更深刻需求走进这个旅程，一个真正的需求，一个不带谴责的真诚评估。你在哪里？你曾在哪里？你做了什么？因为谴责不是智慧，谴责很容易去看到和理解，并不那么容易。你需要知道你曾在哪里，从而知道你现在在哪里，甚至是今天。但人们不想知道他们曾在哪里，他们只想继续前进。我将只是继续前进，我不想回去，我不想回头，我想继续前进。你必须回去，这是深刻评估的一部分。这可能会有点痛苦，但是你需要知道你曾在哪里，因为那是你智慧训练的一部分。如果你想知道生命中要做什么，你必须知道不要做什么。智慧训练的第一部分是不要做什么。知道你是谁的第一部分是知道你不是什么。明白我在说什么吗？这是一个很巨大的评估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为你举办这个盛宴活动。这样你可以在一个更伟大的光明里看到自己，并以这种方式承认你自己曾经的那些经历，并开始尊重你的生命正在努力呈现的事实，你的真正生命。因此，可能我做出的每个陈述后面都跟着一个问题，因为问题是你必须做的探索，是你必须做的行动，是你必须做的修习。你知道，没有人会意外变得智慧。
变得智慧意味着你不会犯与之前同样的错误，并避免犯可能破坏你生命的未来错误。这是好的智慧。在你能在这个世界上进行创造之前，你必须能够生存。所以，很多智慧是关于在这里生存的。这样，你的生命不会受到破坏和毁坏。所以，我今晚给你们呈现的所有这些陈述、问题，我们呈现的一切，需要你内心的一种更深刻坦诚。这不关乎你想要什么，这不关乎你不想要什么，这关乎什么是真实的和什么是真的。你想要的东西并没有让你幸福，真的不会很久，它可能是暂时性的，但不会持久。它不足够触及你内心深处，所以你并不想深刻地投入到产出如此之少的东西中，对吗？对吗？对。投入到对你只有更大承诺的事物中，那将开始让你做准备，为新的生命体验和实相。这些是正得的，他们并非只是被意识到。你知道，领悟可能很重要，但它只是开始，它是一颗种子。它看起来可能非凡或令人困惑，但它只是开始。如果你不停留在那里，并避免试图理解它、定义它或与朋友分享，顺便说一句，你永远不应该这样，至少在初始。你永远不应该这样做。然后，领悟开始展开，就像种子开始发芽一样，有东西从它发出。一开始不在那里，但这需要耐心，你必须与之共处。因为真正认知事物的过程有3个阶段。一个是最初的体验，这可能是一个领悟或真正震撼你的东西，正如我们今晚所谈论的。然后你必须与之共处，不是5分钟，你必须与之共处。领悟越巨大，你必须越长久地与之共处。它将导向行动，在某个节点上，或是很多行动，如果它很巨大。现在，此刻的内识是离开那条路，那个大巴，因此你需要明白它，与之共处并行动，对吗？很多生命境况里，这是很瞬间发生的，但我们现在在谈论更伟大量级的东西。天国需要知道你是可靠的、坚持一贯的。确实没有人一开始就拥有这些，我们必须发展这些东西，对吗？我们必须更自我觉知，我们必须发展那一点。所有这些都必须被发展，这是灵性修行。发展技能，构建和内识的连接，构建让我们能够成为这个世界里的内识载体所需要的东西：技能、能力、觉知、理解过错。由此，你的过去是伟大的；由此，他人是伟大的。不要谴责他们，从他们学习。他们将节省你的时间，他们将向你展示你可能犯的一切错误。你将看到它，你不必经历它。他们正在为你做它，你可以从他们受益，即使他们在受难，并且你可以感到对他们的慈悲。一种非常不同的观察人和事件的方式。人类错误，人类悲剧。为什么这个世界弄糟了？因为人们没有被内识指引。从根本上讲，所以没有内识，这就是世界，这就是你知道
没有那时的生命。所以，我给了你这些想法、这些问题，让你与之共处。我鼓励你与他们共处。愿临在与你同在。Nasi Novari Koram。